我操！这绝对是你见过最牛批的角马。猎狗刚刚捕获角马幼崽，正要打包带走，岂料角马突然杀出，一记暴击直接将猎狗顶飞。这边刚刚驱赶走猎狗，远处的狮群蠢蠢欲动。为了幼崽的安全，角马独自引开狮群。面对狮群的包抄，角马一跃而起，从狮子头顶飞过，还狠狠地踹了狮子一脚，然后穿过河流，躲进茂密的灌草丛。狮子很快也追寻到此，虽然近在咫尺，可是狮子仍是没有发现。刚刚摆脱雄狮的角马就被搜寻中的母狮发现，母狮快速冲锋发起进攻。不拍摄太危险，摄影师想换工作了，找工作、租房、生活服务、买卖车，58同城全搞定。母狮做梦都没想到角马接下来的操作有多逆天。确认角马没有气息后，母狮走向一旁休息。就在母狮走后，假死的角马开始大口呼吸恢复体力，很快角马就坐了起来。等到母狮回过头来，角马早已消失不见。